观众朋友，大家好，关心我家园，欢迎收看12月9号星期三的大台中新闻。新闻首先来关心海线的消息。高美湿地600多公尺的木栈道，提供给游客进入永续利用区进行生态体验和亲水活动。但是因为人潮众多而造成木栈道部分受损，其中又以末端的阶梯损坏最为严重。从14号开始，1连9天，农业局要进行工程维修。这段期间不开放给游客们进入高美湿地亲水踏沙。数十位游客惬意地走在木栈道上，欣赏高美湿地的生态景观。这座长度600多公尺的木栈道，不论是平常日还是假日，人潮众多。也因为使用频率高，已经造成木栈道的部分受损，而其中又以末端的阶梯损坏最为严重。因为木栈道久而久之，这个海水在冲刷嘛。所以有时候我们也是要有油漆的部分啦。它那个是有一个阶梯啦，它是阶梯有受损，被海水冲刷，还有上次那个台风天的时候，它有受损，所以要整修一下。负责管理的海资所也表示，由于这座木栈道是专门提供给游客进入永续利用区来进行生态体验跟亲水活动，为了维护游客的安全，所以决定从14号开始1连9天要进行末端木桩工程维修，而这段期间的木栈道末端都将进行封闭，要暂停开放游客踏沙亲水。木栈道末端的阶梯，因为游客常年的踩踏然后进入我们体验区的时候，造成那个阶梯有一点倾斜的问题。那为了游客的安全呢，所以我们第2期就把它设计加装基桩，让末端木栈道的部分有支撑，游客就不用再担心踩踏倾斜的问题。那在施工期间可能造成游客的不便，就是说施工期间我们会在末端木栈道的部分稍微做施工围篱。农业局表示，目前木栈道的主体结构还都相当牢固，所以施工期间仅开放前半段给游客行走赏景。为了大家的旅游安全，维修的这段期间也请大家多多包涵。记者陈柏翰台中采访报道。